比如说你是欧巴 day 的人，本来他发炎后的色素的退就是比一个北巴 day 的人来得慢。那我就是那个欧巴 day 啊。但你看不出来啊？没有，我就是因为医师看得不够仔细。那我们等一下再看。我是白痴，白痴是我。哦，你的发线，你的发线。哎，你发线好高哦，不是的。哎，你之前有那么常长痘痘吗？可能最近青春期吧，在发春。哦，你看，哎，好黑哦。黑包吗？哎，没有，你是黑包。哦，他是。不要再乱抠了。可是好痒哦，就像你也一直抠一样啊。你很烦哎。blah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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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lah。大家好，我是白痴公主 A 减吃吃。每个人多多少少都会受伤，不管是别人弄还是自己弄，都会不小心流出伤痕。如果伤口养不好，就会留疤。那到底要怎么样才能减少疤痕呢？我在想，我到底要怎么让医生看我这边这个有点凸，然后色泽有点明显的部位，到底该怎么办？黄医师你好，我不能讲黄医师，Jeff对不对？对，Jeff，你看我做好了很多笔记，然后我有很多问题想要问你。淡斑乳膏它的效果好吗？是不是还有规定说一定要在你的这个疤生成2年内里面抹才有效？那你那个是什么样的疤？那你要秀出来吗？对啊，很讨厌，看 Jeff 哥就是要逼我脱衣服。我只是想让你描述一下。哦，是这里啦，像这种疤嘞，这个是我拍片摔伤。对，它之前比较黑，现在颜色比较淡一点。最黑的地方不是在这里。哦，那我们就先讨论这个疤就好。好。像它这个就是有一点点凸起来，然后也有一点点色素沉淀。疤是一个集合名词，它其实可以有很多不同的表现。所以有些疤最一般的，它可能只是色素沉淀而已。那但是有些疤它会有组织的增生或者是凹陷，甚至有些是血管的增生会比较红，所以就是红黑凹凸。痘疤应该是不会比这种疤还那么的明显，对不对？有，你没看过很严重的痘疤？是怎么抠的啊？不管它的原因是什么，它发炎很久之后，它的疤就可以变得比较厉害。那如果说一般的淡斑乳膏运用在什么样的疤会比较好？它可能有一些褪色素的成分，对于色素沉淀会有帮助。比较高级一点的淡斑呢，它可能会含有一些我们以前讲细胶，但现在会讲硅胶的成分，对于这个凹凸它都会有帮助。它应该没有分新生成的疤或者是旧成的疤就没办法。确实，所有的疤痕的治疗都是在越早期的时候，它的介入效果会越明显。那如果说以传统偏方来讲，好，还有没有其他可以除疤的方法？我有听过用生姜跟西瓜，真的还假的？或许是，比如说你从中医的角度去看的话，他们是有一些抑制消炎。对，没错，或者是生姜，据说是可以抑制肉芽的这个效果存在。可是呢，因为西医那边就是没有大规模的用这些东西去做一些实验，所以对我们来说，它算是在一种民俗偏方或者是传统疗法里面。那我们不会鼓励病人去做这件事情。万一他的这个伤口其实是有感染的，然后他又拿生姜在那边然后又发炎了，对，就越来越糟。中间有太多不可控的因素了。有没有人天生就容易留疤啊？因为其实我小时候在阿嬷家超容易被蚊子叮的，小时候的脚根本就是被人家说当倒冰。其实有些人基因上面，它确实是比较容易产生色素。那你知道基因倒过来怎么念吗？阴基。你可能有听过一种疤痕体质叫做蟹足肿，就是我同样一个受伤，同样的强度，但是有些人他就是会有背后性疤痕，甚至到蟹足肿，而有些人就是不会。那除了遗传之外的话，那跟饮食习惯有差吗？因为我记得以前小时候我有昂倒冰嘛，他们就会说，那你不能再一直倒油配饭，这样就会容易让你的疤更深，是真的吗？没有，传统我们会认为好像颜色比较深的食物，像你说酱油啊、咖啡啊，造成色素不容易退这些，但是这个都没有文献上面的证实。哦，吓死我！早知道我就应该要灌整个倒油才对。吃重咸，对不对？对啊。那疤痕跟黑色素沉淀有差吗？假设我今天受伤完，我还记得那时候我妈说叫我不要晒太阳，叫我都要穿外套，然后戴袖套。难道我被太阳照射就会造成黑色素沉淀吗？黑这一块呢，是你如果做好防晒的话，它就是可以至少改善。因为小时候不是那个昂倒边吗？慢慢长大，然后我的那个疤就慢慢这样淡掉了。我会不会现在蚊子的咬疤反而会没办法像小时候一样淡的那么快？跟年纪有关吗？有关，黑色素代谢能力随着年纪变差。那我想问，为什么我被蚊子咬了会有那个疤痕在？是因为蚊子很黑吗？还是因为我一直去抓它，所以让我的疤痕变黑？对，好，如果你一直抓的话，确实会容易让疤痕变黑，因为你物理性的刺激本身会让这个发炎变得比较严重。那 Emily 你是？我都没有抓 OK， 可是没有抓还是会黑耶。为什么？摩擦。抓一定是一个恶化的因素，但是有些人天生是容易产生色素，比如说你是欧巴 day 的人，本来他发炎后的色素的退就是比一个北巴 day 的人来得慢。那我就是那个欧巴 day 啊。但你看不出来啊？那我就是因为医师看得不够仔细。那我们等一下再看。有没有就是受伤后比较不容易留疤的方式？比如说我摔倒，然后我这边摩擦，
是怎么叠的？可以知道。活该嘛！第一时间是我要先让我的伤口这边先干净。对，如果有沾到东西，要先去刷，好痛哦。那刷完之后是要怎么碘酒吗？要消毒。那之后有贴人工贴皮就可以慢慢让它好了。像你如果是扑街的话，那就是不会用人工贴皮，我们可能会用药膏跟纱布，因为人工贴皮在你有这种可能有细菌感染的伤口的时候，你其实是不宜直接这样贴的。盖起来的时候，它反而是细菌滋生的一个温床。所以其实人工贴皮根本不可能自己随便就乱贴嘛。对，就是要在合适的伤口。受伤之后有产生疤痕，到底要怎么做会比较好呢？就是要在它已经产生疤痕前，我们能做的事情比较多。那如果是真的已经变成疤痕的话呢，那就是只能到医美诊所我们去做一些像雷射这样子的治疗。受伤的那个时候，其实我还是建议大家去给皮肤科医师看一下你的这个伤口如何才是让它在最好跟最快的环境之下愈合，因为你愈合的越好呢，它留疤的机会就越低。那如果说痘疤好了，去年的时候我经历一个大爆痘的时期，我的痘痘就变超多，一直很喜欢抠，然后皮肤科医师也说你不要再抠了，我知道你爱抠，但是不要再乱抠表面上让人家看到的地方，这样子那个疤痕会更严重。我就想说，那痘疤到底要怎么解才比较好？然后他们就有说，那你可以打雷射。那皮秒雷射它的原理是什么啊？为什么在你脸上啪啪啪之后疤就会不见了？痘疤还是分说只有色素沉淀的痘疤，或者是真的是已经到凹陷的痘疤。对于这两种痘疤，你刚才讲的皮秒确实都有效，因为皮秒雷射呢，它是某一种波长的雷射，那这种波长呢，它进入皮肤之后，可能可以击碎黑色素，就是你色素沉淀的疤，它可以改善，它又可以诱发我们的纤维母细胞产生胶原蛋白，所以你这个凹陷的这个痘疤也会改善。那除了皮秒之外，是不是还有一个叫什么飞梭啊，让你的毛孔可以缩小吗？飞梭雷射它是比较有恢复期，因为它是会把你皮肤的一部分气化掉，所以它是有伤口的雷射。哎，对他们说打完，然后就是变成是你都不能上妆，然后反而就是红成一片变疤痕。那我就很好奇，就是本来就已经有痘疤了，然后打完之后反而脸还烂烂的，怎么会让原本的样子更好啊？因为我们是借由雷射引起的小小的破坏，那在组织重建的时候，你就会把原本的那些凹陷填平回来一点。那除了飞梭或者是皮秒，我们知道雷射之外，还有什么比较可以治疗痘疤的方式？因为我觉得我们家的 Lucas， 我们不知道到底该怎么救他的那个疤。我们在做完这些雷射之后啊，很多人他的这个修复期会比较久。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会用一些辅助他修复的方式，让他修复快一点点。比如说有一种叫 PRP 或者叫 PLT 的东西，它是可以抽你自己的血液去离心，之后它里头会有很多的浓缩的生长因子，把这个浓缩生长因子敷在我们打完雷射的皮肤上，你的修复就会比较快。你有得救了，太好了，看见曙光。不知道打一打头发会不会变多？哦，所以我要补充 ，PLT 目前文献最多的就是头发。啊，什么意思？就是自体生长因子，虽然就是可以用在肤质改善的这一块嘛，但是目前做最多的就是雄性秃，这边发际线开始比较稀疏啦，然后它就把这个 PLT 打在这边，然后它就会变浓密。那么你也可以拿来打妹妹了。为什么我要打妹妹？哦，对，你才刚除对不对？对呀。正常来说，我知道的皮秒是它可能不是只有打一次，它可能2-3个月要再打好几次，然后才会让你的皮肤状态变得更好。那 PLT 是打一次就一劳永逸吗？没有，我们刚才讲的这些东西，它都是需要多次。那其实也很合理，因为我们的老化其实就是一直在进展的过程。像 PLT 它有个好处，就是我们其实是一次先把比较多的血抽出来之后制作，等于是你很多次的 PLT 变成是每一次它要用的时候，我们就是可以再把它泡开来使用。就它其实是多次之外，它还可以每次都是定量的去做治疗。等它修复期大概是要多久？大部分它的那个红啊，大概只有在几个小时，它就退掉了。那我想说，我们明天还要去别的地方，不知道它完全都 OK。OK， 晒太阳不行吧？它可以直接抹防晒。你就是没有在擦防晒，然后会有疤。好，我以后会努力。我觉得很多人没有防晒的观念。对，确实。原因是 boy， 那我们就是2周后再来看看我们的 Lucas 的状态怎么样。我应该把他的画面放在花絮里面，希望他可以因此变帅了。只有鼓励皮肤啊。哦，所以没有变帅这样。不知道，太难 DNA 了啊。好，先到喽。好，谢谢我们的 Jeff 哥黄医师，谢谢公主。啊，如果喜欢这支影片，记得看10遍，订阅频道，按赞、粉钻，就在底下留言分享哦。我这边受伤了，医师。好，我们下一集看哦。好想要，好疗愈。有吗？你们觉得？扯哦。哎，你为什么还是长痘痘啦？好像这边平超多的，很扯。你看这边它都没长，而且感觉没有。是不用那么上面啊。它的眉心之间的痘痘都没了。对啊，这边都没了。之前超多烂红红的。好，恭喜你，恭喜恭喜。谢谢老板。你是当初放大镜在。对。